今年上半年，我们测试了好几台工艺品级别的轻薄笔记本，它们无一例外用的是 Windows 系统，价格很贵，做工很精致，都用的是酷睿 Ultra 处理器。今天我们要聊的这台电脑有些不一样，它来自 Windows 同一个公司微软，这是我们很久没有测过的 Surface。与前面的那些工艺品不一样的是，它换成了骁龙 X Elite 处理器。这台电脑的表现如何呢？换了 ARM 处理器是好事还是坏事呢？我们先卖个关子啊，看完实测表现再做评判。先来看一下这台电脑的配置，处理器是骁龙 X Elite X1E80100，里面包含了12核 Orion CPU、Adreno X185 GPU 和 Hexagon NPU， 内存为板载，容量16GB， 频率8448兆赫兹，固态硬盘是 512GB 的 PM9C1，PCIe 4.0 乘4速率，屏幕是一块13.8英寸3:2比例2304×1536分辨率120赫兹刷新率的 IPS 面板，色域没有标注。它的京东自营参考售价是11088元，对比 Surface Laptop 6的第三方售价还要更便宜，比同在自营售卖的 Surface Laptop 5价格仅贵了100元。如果算上晒单送的 E 卡，那价格就相同了。接下来看外观 ，Surface Laptop 7的外观绝对是工艺品里的佼佼者啊！一上手的第一感觉就是机身质感超棒，严丝合缝，很上档次。A 面是简洁的镜面微软甜牌 logo， 我们拿到的是金色，磨砂材质几乎不怎么沾指纹。目光来到 C 面，键盘和机身做了颜色统一，也是偏棕的金色。比较难受的是开机键塞在了 Delete 旁边，不知道是不是跟惠普学的。方向键也是左右全高，上下半高，照顾了美感，牺牲了实用性。我试着用来码了一下字啊，按键手感回弹很紧凑，体验不错。触控板呢，我相当喜欢，是全局压力震动式的，反馈非常明确，滑动触感相当好，官方称之为精准触觉触控板，这个表述非常贴切，用起来误触概率很低，甚至比 Mac 的触控板都要爽。来到 B 面，屏幕用的是一块13.8英寸 2.3K 分辨率的 IPS 面板，配合 Windows 系统做了 R 角的设计，看起来还挺协调的。数据上虽然官方没有标明色域，但是实测结果来看，在 Vivid 模式下面，色域容积为 103.5% 的 DCI-P3， 色域覆盖达到了 98% 的 DCI-P3， 是广色域，没错。色准表现呢也是超级舒服，Delta E 都控制在了 0.5 以内，毕竟是微软出品啊，色准就没有差过，无敌。另外，在 Windows 自己的控制中心里就能一键切换 P3 和 sRGB，DA 方嵌入就是方便。不过由于用上了触控屏，这台电脑在比较近的距离下观看会有一点纱窗感，但相比之前其他触屏类机器并不是特别的明显，甚至我不说你可能都不会注意到，用起来没有什么影响。响应时间方面略微慢了一点，不过呢办公来说也无所谓了，硬要有追求的话还是外接屏幕吧。最后是机器的地面，没有单独的进风口，螺丝均隐藏在脚垫下面，非常简洁，而且整个机器没有任何的贴纸，干净清爽。接口方面，机器右侧是磁吸式的充电口，左侧有一个 A 口和2个全功能的 C 口，在这个尺寸下有 A 口就不错了，我个人认为是能够满足日常使用情况的。至于 HDMI 嘛，原生芯片不支持，只能自己转接了。需要吐槽的是原装适配器只有39瓦的功耗啊，相比前代有一定的缩水。PD 兼容方面呢，这台电脑最高可以握手 PD 3.0， 也就是最高65瓦，比原装的功率更大，有需要的话可以自己外接。下面进入实测环节 ，CPU 部分，高通骁龙 X1E80100是我们第一次接触，它和上一期骁龙评测的78100一样，有12个核心，36兆的 L2 缓存，全核频率 3.4G 赫兹，支持双核增强，也就是单双核睿频，最高 4.0G 赫兹。有一个细节上期视频没有提到啊，虽然 X Elite 标称是12个大核，但实际上在 Windows 里面还是把它的核心分成了一组4个和一组8个。分组之后，只有第2组8个大核能在单双核测试中跑到 4.0G 赫兹的频率，另一组是跑不到的。而且在调度策略上，不同的电源计划对于它的核心频率限制是有区别的。就比如在不插电的模式情况下面，默认平衡或者最佳能效的时候，原本12个核最低频率是保持在700兆赫兹的，在切换到最佳性能之后，它的4个一组的核心会把最低频率锁在 1.6G 赫兹，而其他的仍然保持在700兆赫兹。这样的分组设计对于部分测试也会有影响啊，我们一会儿来看一下它的跑分就知道了。首先是 CPU-Z 多核跑分， Surface Laptop 这颗80100对比78100会略高一点，不过用原装适配器测试时 CPU 会伴随着3到4瓦的电池取电。单
单线程跑分，由于 CPU-Z 默认会跑在第一个核的第一个线程上，而默认的这个核心是不支持跑到 4.0 GHz 的，所以说在这个情况下面，单线程成绩会上不去，只有675分。如果你手动切换到下面这组 P-Core 再来跑分，那单线程的成绩就能跑到780分，这个分数就比较符合频率提升带来的差距了。Cinebench 2024就没有这个问题啊，单核成绩跑到了124分，同样比 3.4 GHz 下的成绩高了15%。多核分数相对一般，原装适配器的性能不太够用，跑分的时候从电池有8到17瓦的电池取电，最终的分数是894分。转译项目我们沿用了 Cinebench 23，这个项目多线程的成绩是8656，运行过程中最高也有17瓦左右的电池取电。我们尝试换成了100瓦的 PD 充电器再进行测试， Cinebench 2024和 CPU-Z 的性能都有小幅提升。不过好消息是，只有刚开始那几秒需要取电，后续都是纯适配器负载了。Cinebench 2024的 Power-Z 读数大约是在45瓦左右，相比完全满血下的78100基准成绩，这颗 SoC 在45瓦板上功耗时的能效表现还是可以的，而且这个成绩能够反映大部分14英寸轻薄本的性能水平。GPU 方面，80100用的是 3.8T FLOPS 的版本，频率为1250兆赫兹。最近高通是更新了一版 Adreno 的驱动的，实测在 StillNoMad Lite 项目里面比之前高了100分，其他项目的表现和78100的Xe85基准成绩接近，整体仍然低于 780M 和 Xe-LPG。下面我们来看一下兼容性和游戏的表现。驱动更新说明提到了优化游戏的表现，但是从实际实测来看，卡顿的情况并没有明显改善。CS2 里仍然会出现。受限于性能释放，这个模具并没有办法把80100的性能完全发挥出来，各项游戏的帧数表现都要比78100的基准值略低一些。考虑到这台机器的机身轻薄很多，这个表现也是合情合理的。如果你非要玩游戏，一些对性能要求不高的小游戏，我认为会更加适合它。而且游戏嘛，毕竟是高性能产品的需求啊，它日常就是应该用来办公、轻度娱乐的，在这方面它也基本上能满足要求。具体兼容的软件可以参考一下我们之前做的兼容性表格。我自己实测了一下，办公看剧无压力，甚至可以用 PS 修修图啊，应付它面向的办公人群应该是完全 OK 的。好的，看完了性能，下面我们进入拆解环节。Surface Laptop 的拆解方式呢稍微麻烦了一点，螺丝都在脚垫下面，取下脚垫后拧下螺丝才可以取下后盖。内部布局仍然是浓浓的 Surface 味，非常精致好看。就连没有做黑化处理的纯同色热管都跟金色机身产生了呼应啊，属于另一种风格的科技色图了。下面是电池，容量是54瓦时，我们使用了中高负载续航脚本，网易云音乐替换成了 ARM 原生的 QQ 音乐，在最佳能效模式下面，200尼特亮度，续航时间来到了750分钟，折合12个小时30分钟。每小时耗电表现甚至要比我们之前测试过的高通机型都要更低一些。其他部件的性能测试我们做了表格，大家可以参考。接下来是散热，这台电脑使用了单风扇加单热管的散热模组，我们通过压力测试来看一下它的散热表现。室温25摄氏度，使用 Cinebench 2024进行烤机，29分钟之后 CPU 频率在 1.9 到 2.2 GHz 波动，温度在76到78和78到80之间波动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压力测试开始时 CPU 性能会比较激进，从电池取电，后续则会往电池充电。由于原装不是 C 口，没有办法使用 Power-Z， 我们换成了100瓦的 PD 头又进行了压力测试，此时机器不会再从电池取电了。Power-Z 读到的输入功耗分别是29到34瓦，压力测试的成绩保持相同。噪音方面，满载人为分贝值为40.3分贝，基本听不太见噪音。表面温度有些烫手啊，最高温出现在了键盘中心区域49度，热感面积较大。背面温度集中在了出风口附近，不建议长时间高负载时放在腿上使用了。OK， 看完了全部的测试项目，相信各位对它也有一定了解了。按照惯例，这里总结了3条优缺点供各位参考。测完了这台电脑，我感觉Surface 是目前跟 X Elite 契合度最高的笔记本了。从酷睿 Ultra 换到了骁龙 X Elite 之后，虽然它牺牲了一些性能和部分软件的兼容性，但换来了它最需要的超长续航啊，这一点对于它的目标客户来说是比较重要的。这台电脑本来就是工艺品，不是用来干重活的，所以说能不能干重活对它来说已经不是什么重要的事情了。而续航的提升是感知非常强的，再加上色准很棒的3:2屏幕，各方面的使用体验都不差。
它绝对是一些日常出入5A 级写字楼的白领大老板的工作伴侣。如果你只是想用 Windows 系统办公，用不惯 Mac， 那这台电脑作为精致的办公本，不考虑预算，我觉得它是很值得推荐的。再说了啊，骁龙版它相比酷睿版没有涨价，这听起来是不是感觉更值了呀？当然，如果你对性能、兼容性有更高要求，那显然它就不是你的菜了。万元以上的工艺品产品也有很多，再看看别的吧。不过，假如你让我选 PC 阵营最高品质的笔电代表，那这台电脑绝对是今年非常强有力的竞争者。OK， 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。喜欢的话，不妨来个长按点赞，一键3连支持一下。教了买本心得，帮助点的小白，这是比划评测室，我是猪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。